我不能接受自己的一件事情是，我好像拿不出那种从内而外的那种热情，在表演的时就候，这个是我害怕的。最开始那个吴莫愁好像有点对，找不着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，上台之前会怯生生哎，你怎么知道呢，姐姐？的，真的是因这为上舞台的人他都会可能经历过这样的阶段，样？但可能不像你那么的极致。你觉得你大概到什么阶段，你开始有那个撑着的那个感觉？出道2年之后吧，就是觉得不太爱听歌了。你不太听歌，是不听自己的歌，还是不听别人的自己歌，的还是歌都不是肯听？定不听，后来就是什么歌都不想听。小时候每天都要听歌，每天都要唱歌，那个差别是很大的。得了厌食症一样，它其实就是人生病了。你越想解决这个问题，你就越紧绷。我的状态就是想要完美一些，但并不可能完美。你本来也不是一个完美的体，而且那其实是对。你最忙的一个阶段。就像你说的，就你每天跑来跑去，可能一天一个城市，对对醒来对。都不知道是在哪个酒店那种状态，你第一需这求是个是客休观。息。对，然后其实另外一点深层次的原因就是你那时候其实人的情绪状态、身体状态也是不对的。就是想找办法，但是又找不到办法。有的时候我又羞愧于去表达我内心的感受，我会觉得说这样是不是太矫情了？你有没有尝试着去？寻求某种帮助，哎，有过，你但是向我谁被倾骂诉？了。那个时候的领导吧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感觉心有余而力不足。